大家好，我是沈一俊 ，A.K.A 贪吃熊。在2020年6月的最后一天，迎来了久违的晴天。我和小鸟翻山越岭，终于抵达了心心念念的马术俱乐部，和赛马们近距离接触。在那片广阔的野外场地，尝试了第一次野骑，有教练1对1陪同。我们全副武装，选择了6公里野骑。你知道为什么必须买保险吗？我们光是上马就很费劲。小鸟是因为身高的硬伤，我是因为体重和肢体僵硬。我的马运气不好，今天要负重前行了。原本打算一路拍摄视频和照片，但是根本没有机会。野骑没有预想的容易，这次的体验简直是要命了。不是简单的遛弯散步，大部分都是它自由奔跑，而颠簸让小鸟一直在恐慌自己会被甩飞或者跌落。其实我也是一样的，并且我还受了点擦伤，体力也严重的透支，勉强才撑到了结束。想了解更多的内容，请关注我们。